哎，学印尼语要干嘛？根据 BBC 报道，十年后，2030年，印尼将成为全球第六大经济体。台湾新南向政策下最有发展力的国家就是印尼，拥有2.6亿的人口红利，语言和马来西亚、汶莱和新加坡通用，文化也类似。学会印尼语，让你可以畅游东南亚四小龙。Apa kabar semuanya？ 大家好，我是王丽兰。我在台湾教印尼语已经迈入第8年，很多人还是喜欢问我，学印尼语要干嘛？让我来为大家解惑。2020年，政府通过商务人士国家考试，增设了印尼语、泰语和越南语的考试。印尼语更是在印尼、马来西亚、汶莱和新加坡这4个国家通用，而且国内常照的外籍看护大部分来自印尼哦。听完这些，你还觉得印尼语跟你无关？我目前在台大和北科大教印尼语，曾经也是外交部和外贸协会的讲师。这次特别为渴望学习印尼语的学生开设线上影音课程。在多年的教学经验中，我发现台湾学生习惯用看和写来学习外语，普遍上在听和讲比较弱。我的影音课程特别注重听和说的教学，希望学生一上完课就能够马上开口说印尼语。除了单字、句子和文法之外，我也特别注重在地的说话方式，让你更接地气，一开口就惊艳全场。另外，印尼语的文字是使用 ABCD， 完全跳过文字符号的学习，直接开口就发音。东南亚语中 CP 值最高，我会带领你从基础发音开始，按部就班学会初级生活用语。在你可能觉得比较困难的地方，我会仔细讲解，让你学过就印象深刻。每个单元分成单字、绘画、文法讲解和文化解说，用活泼的方式让你增加学习的印象。我会用口语的方式让你快速进入印尼社会的情境中。我把8年的教学经验浓缩成400分钟左右的课程，总共40章节的初阶商务印尼语。人生中最重要的投资就是投资自己，让我帮助你全方位掌握印尼语言文化，让我成为你最坚强的后盾。跟着我王丽兰探索印尼语言文化的世界，我们播客360见，三拜中巴，再见喽。